哇，我们居然漏掉这一只黑莓缪斯。对，这个是他的明星之一，对不对？嗯，对，没错。居然之前拍了这么多阿蒂仙，独漏这一只，赶快来。伟霆之前有闻过吗？嗯、没有哎、欸，因为他之前台湾没有贵，最近才有贵。对对对，那但是现在要排队哦、喔。对对啊，我们几乎他的每一只都有哎、欸，只是我们很少拍之前阿蒂仙。我们应该也来排队一下。之前拍过就是《冥府之路》啊，还有《植物园》系列《玫毛玫瑰追忆》这几只。好，赶快来试试看。先来，先来。这是淡香水。这个轻轻一按就这么水。对啊，再来一点嘛。不要不要不要。可以哈、哦。淡香水。但是我就是前阵子拿来喷，都觉得哎、欸、还蛮香的。我等它一下。嗯，一开始就是果香，对，嗯，就有点甜甜的果香哦。嗯，这支也是蛮清爽的，清爽的果香，意外的通透嘛，因为它叫黑莓缪斯，以为是那种糖浆感很重。对，我之前也是以为是这样。以为黑黑的，但是味道闻起来不会哦、喔嗯。对，我觉得你说的通透，比较薄的蛮好的。嗯。嗯。哎、欸，开始组合起来，那个黑莓的味道要出现了、喔。我觉得刚开始闻到比较多是也是柑橘香气、嗯、多一些走在前面、uh-huh. 比较清爽的感觉。我现在就是比较柔和起来之后、嗯、那个一粒一粒黑黑的那个叫做什么黑莓吗黑莓的黑莓啦对、uh-huh. 或者是蓝莓给人家的那种视觉感觉开始出现，它的尾韵有一点，就鼻子吸到后面，它的尾韵有一点苦苦很舒服的是什么味道？有没有会回味的感觉？有一个尾韵甘甜的回味的感觉。对，然后是偏干涩的回味。我蛮喜欢这次它的那个后面的木质调在衬在底部，然后带上来那个果香、嗯，柑橘跟果香的味道。那这次还蛮适合约会的哦，因为它第一时间闻到的味道、嗯，然后跟把那股气咽下去的味道，会有让异性回味的感觉哦，就可能是女生喷这一支，然后男生闻到后。第一时间闻到，然后跟转头、嗯、要转头或者要做事情的时候，那股尾韵，他感受到的时候，又会注意力又会被抓回来。哦，嗯，就类似回头香吗？真会形容。这样走过去，教授说：“嗯，那个人是什么味道？”很有感触。是我开始闻到你刚刚讲那个苦苦的味道开始出来了。嗯，它这组合很像黑森林蛋糕、啊。会吗？但没那么不甜呢、欸，这次不甜、啊。就它的名字什么，一切感觉都很甜，但它其实只有那个风味在而已。是，对啊，对啊。然后那个微微的干涩、苦苦的，对我倒觉得回味，很像蓝莓或者是黑莓的那种果皮，有没有？如果你吃它果皮，它会有那种苦涩感，嗯，对不对？它那个味道反而把这个苦涩感做来蛮活灵活现的。对，我觉得它前面的柑橘处理的，就是其实还蛮。有层次的，就是它底部的那些中和调的感觉有拖着柑橘香气、嗯，然后那个柑橘调又有带一些苦香在上面。嗯，这个跟我的想象有一点不太一样。嗯，跟你本来以为它很腻。哎、欸，对，本来以为它应该是被它的名字果甜香哈，但它其实是黑莓麝香缪斯，它的缪斯是麝香啊，缪斯。对、嗯、对，因为它前面果香做的很。很舒服，然后你以为它要开始腻的时候就不见了，对，那不见以后又会有尾韵又跑出来，嗯，有没有让你想到在哪一个环境或者是场合来这一支就蛮适合晚上约会啊，在、uh-huh. 新一区走路的时候的味道哦，那不适合夜店，因为它中间
中间那股甜腻感不见了，嗯，所以没有到那么的浓郁，对，还算是小清小清晰的边缘，嗯，那这一支如果到了夜店，会不会完全被隐藏起来了？可能会被盖住，哦，对不对？对，会。黑莓缪斯跟我想象中不一样，黑莓我本来认为它是比较重的味道嘛，嗯，哦，对不对？那但是没想到它的味道好像。本来我想象应该很浓厚的100%，大概现在减到剩50%了，直接砍半了那种，比较轻，比较清透，其实轻飘飘的。哎，欸，对。对啊。雷西丁，那这一支有没有让你觉得在哪里会出现呢？我觉得很像是在那种就是森林边，然后有风在吹，嗯，的那种感觉。因为它的味道就让人家觉得轻飘飘的，那是森林系的，对，又带一点那种木质香在里面，让你想到你读森林系的时候去森林。因为前面其实还是带一点微微的辛香感，就是它的那种虽然柑橘带一点苦感，又带一点微微的辛香感，但它的整体味道是像那种你说完全不会跟。浓厚或是甜腻扯上边，对，它就是那种很清透的感觉。嗯，那但是它前韵的那个莓果味还是蛮性感的，是，对，嗯，对啊。这让我想到，你知道，在这个欧洲庄园的时候，你如果铺一张野餐垫，那他们都会有一篮水果嘛，对不对？那我感觉这个视觉就很像绿色草皮铺着白色的野餐垫里面，然后把。这个法式面包啦，还有这个一篮的水果啊，开始慢慢的端出来的那种味道，那它是清幽的，不沉重，就像是在这个庄园里面野餐的氛围啊。好，那伟霆这一支你建议使用在什么样的时间点？比较偏傍晚晚上。哦，对，不太适合。一大早，对，比较适合傍晚晚上， okay. 但它也不会说太，情欲的那种味道，不会，适合小约会，对。那，如果刚认识的这样子去约会合适吗？也是还可以啦，对，因为它毕竟还是走通透路线 ，OK， 所以我觉得刚认识也是还可以，刚认识的时候觉得不会太突兀。对吧？对。好，那林心理这一支你建议用在什么时机点？我觉得蛮适合拿来作为约会的香水。哦，你们两个都觉得是约会香。对。因为又带一点轻松惬意的感觉在，不会目的性太强。OK， 那也不会太过侵略性，对吧？对，也不会太魅惑感，也不会太甜，它根本不甜，对不对？但是却呈现果香，蓝莓啦、黑莓之类的这种果香在。OK， 好，我们前调先聊到这边，回头再来看看它后面会不会有什么改变。待会见啦，拜拜。拜。黑莓缪斯回来了。果香，淡淡的果香，莓果味有，确实后调就更具体了。伟霆的眼神告诉我似乎不是如此，赶快让你说一下。莓果木的味道，莓果木哦，对，我也觉得有一个木很明显，莓果木有一个木质香气在底下。莓果木，我刚刚偷看了一下，说是香木苔。哦，橡木苔，对啊，那种苔藓老宅的味道啊，老宅味道。对，因为这个在前调，我就有闻到一个比较老旧一点的味道，旧旧的那种感觉，木质香气，很像大稻埕那边文青咖啡厅会有的味道。哎，我知道你常去那一区，对不对？对，就是那区的咖啡厅蛮多做那种复古一点的文青的咖啡厅，因为有那边的风味。有林心丽上次才去的，我最近还蛮爱走我们附近的咖啡厅，很多间，因为我这样一搜寻咖啡厅，大概跑出了大概30-40间有，对，超多的，很密集这样。然后他最近帮我去问说，哎，那可不可以在那边借拍个影片？结果他说不用了，我们这边已经很多人来拍了。我们说顺便我们拍香水，然
然后顺便可以就是介绍一下店内的嘛，他说不用不用，大家可能误会我的意思啊，因为他以为说我们是要商商业拍摄，那也我们也不算商业拍摄，我们就只是就是单纯讲一下香水这样子，只是那个随便拍摄，好，对对，回头差不多，就是它的莓果还是一样是那股气息啦，没有那个。果浆的那种没有，像是莓果，像这种像风一样的莓果味，然后很后面就是那种胎木胎木的底蕴，是是，你刚刚形容的蛮好，很像一阵风，对，它的莓果就是飘过去，对对对，不是那一种好像是果酱之类那一种，是那种清爽感，对不对 ？OK， 我觉得它的特色在于它的莓果像风一样，是，好，林心丽嘞，那这一支后调。后调，我觉得它前面跟现在不会差到太多，因为淡香水，然后它的那个整体的感觉就是一个很轻盈舒服的香气，因为我跟我刚刚讲说，就是带一点木质香嘛，就在森林边，然后那种风中飘来的一个香气，就有那种轻盈感在里面。OK， 这果然约会香，哈，对不对？好像离开了，但事实上没有离开。对，就是很像那种交错的时候，你会回头再去。对对对对，是什么香味的？这个人到底在哪里？但他这个木出来了，其实在办公室喷也不会怎么样。也是一个蛮正体面的味道，体面的味道。所以我觉得，男生喷也是可以。可以可以。体面的味道。好，那这一支伟霆，你会给他几分？9.3，哎，九点三的原因呢？喜欢它的原因？我觉得它那个莓果做的很舒服，对 ，OK。然后就是整体味道蛮有趣的，蛮特别的，然后又很舒服，基本上没有什么太大的缺点。是，好，那林心丽呢？这一支你给几分？9.5，比较高一点。那对，因为可能这样的黑莓的香气在。香水里面，我觉得它算是还蛮特殊的，然后它又结合麝香这种轻柔的贴肤感，是，然后在很多其他味道，现在很多味道都偏重口味一些，有时候我想说要找一支就是，上班的时候拿起来就可以喷的味道，但又不是柑橘调的话，是，这支我觉得也是一个蛮不错的选择，OK， 好。非常谢谢你们一起收看这一支哦，那记得帮我们订阅还有按赞一下，那待会短影音再拜托两位一下喽，好不好？待会见，拜拜。好，来给你。